次日，为刺史为师设大会斋，斋契，刺史请师升座，同官僚士庶肃容再拜。问曰：弟子闻和尚说法，实不可思议，今有少疑，愿大慈悲，特为解说。师曰：有疑即问，吾当为说。韦公曰：和尚所说可不是达摩大师宗旨乎？师曰：是。公曰：弟子闻达摩初化梁武帝，帝问云：朕一生造寺供僧，布施设斋，有何功德？达摩言：实无功德。弟子未达此理，愿和尚为说。六祖大师在大梵寺演说顿教法门的第二天韦刺史还有与会的大众设斋供养。斋罢之后就提出了2个重要的疑问，请六祖为大众开示。这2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功德的问题，第二个是属于净土的问题。现在我们就来先讲第一段问答功德。达摩祖师刚到中国来的时候就觐见了梁武帝，留下了一段公案。当时梁武帝说：我一生造寺供僧布施设斋，有多少功德呢？梁武帝是一个虔诚的佛教徒，在中国佛教史上是一位非常难得的大护法。所谓南朝484，都是歌颂武帝对于佛法的护持。他见到达摩祖师，首先就问他了：我究竟有多少功德呢？达摩祖师却回答说实无功德。这则公案可以说是普遍流传在民间。韦刺史他们对于这桩事很有疑惑，所以他就说了：弟子不懂得这个道理，希望和尚为我们开导一下。诗曰：实无功德，勿疑先生之言。武帝心邪，不知正法，造寺供养，布施设斋，名为求福，不可将福变为功德。功德在法身中，不在修福。诗又曰：见性是功，平等是德，念念无滞，常见本性真实妙用，名为功德。内心谦下是功，外形于理是德，自性建立万法是功，心体离念是德，不离自性是功，应用无染是德。若觅功德法身，但依此作，是真功德。若修功德之人，心既不清，常行普净，心常清人，无我不断，既自无功，自性虚妄不实，既自无德，为无我自大，常清一切故。善知识，念念无间是功，心行平直是德，自修性是功，自修身是德。善知识，功德须自性内见，不是布施供养之所求也，是以福德与功德别。武帝不识真理，非我祖师有过。六祖的答复可以分为3段。第一段是直答，第二段是辨别功德，第3段是讲功德的修法。六祖说，武帝心邪，不认识正法，误会了，把求福当做了功德。这种误会可以说是普遍存在的。我们对于功德与福德不能正确的辨别，分不清什么是功德，什么是福德。六祖说，功德在法身中，不在修福，离相修福，修福也是功德。若是着相起修就是福德了，而不是功德。第二段辨别功德有6句话。第一句是见性是功，平等是德，明心见性才是功。功是指功夫，德是指修功而心有所得，心性平等，这就是德。换句话说，平等必须要见性，见性了，心自然平等。第二句，内心谦下是功，
外形与理是德。这是说明功德表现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的相貌。古人说，读书在于变化气质，能变化气质，这个人待人接物必然谦虚恭敬，这就接近功德了。第3句，自性建立万法是功，心体离念是德。这句说的境界就比较高了，因为其中的道理涉及甚深的唯识学。万法是指整个宇宙人生，宇宙人生从什么地方来的呢？是从自性建立起来的。虽然是自性建立，可是愚迷之人他不知道，觉悟之人他是清清楚楚，一切明达，这是功。心体离念才能自觉，才能见到自性建立万法。如果心体有念，必定就不能见到自性建立万法这个境界了。第4句，不离自性是功，应用无染是德。这一句是从修功来说的，前一句说的是离体，这一句说的是修学。修学无论修学哪一个法门，哪个宗派，原理原则是不会变的，就是一定要与自性相应。这是佛门常讲的称性起修，这就是功。一个人能称性起修，他六根在六尘起作用时，必定是清净无染。所谓是六根清净，一尘不染，这就是德。换句话说呢，能做到六尘无染，就与自性相应。所以功与德是密切不可分的关系。第5句，念念无间是功，心行平直是德。这也是从修学说的，这是说大乘佛法所谓真实的善根精进，精进必须要做到念念无间，永无退转，这是功。如何才能做到呢？一定要心行平直。心是思想，行是行为，平是平等，直是正直。我们的心思行为要做到平等正直，这就是德。如此呢，才能达到念念无间。念念无间与自性是相应的，心行平直就是无染。第6句，自修性是功，自修身是德。这2句是为我们做简单扼要的结论，使我们对于功德这2个字呢，更能明细的理解。修性也就是修心，心与性在佛法里有时候意义是相同的。有时候我们说性是指真心，说心是指妄心，这要看用在哪些经论上了。此处讲的修性就是修心，尤其是着重在真心，这是真实之功。自修身是德，修性为体，修身为用。修性是内，而修身是外，表里一如，这才是真实的功德。可见功德确实是在法身之中，而不是在修福。第3段，祖师告诉我们功德的修相。六祖说，修功德的人，他的心在一切人事环境上，在一切物质环境上，他会常存恭谨之心，绝对不会有轻慢的心，而且是真正能做到普净一切。华严经里的10大愿的第1句就是礼敬诸佛，礼记的第1句是取礼曰无不敬。合起来看，才知道世出世间的圣人教导我们修学的宗旨，修学的纲领是1，不是2。换言之不修功德的人，纵然修福德，他的心里常存着轻慢人的心，贡高我慢的习气，他也很难断除，而且时常表现在待人接物之间。这就是祖师为韦刺史解释功德这桩事情。又问，弟子常见僧俗念阿弥陀佛，愿生西方，请和尚说得生彼否？愿为破疑。师言，使君善听，慧能与说。世尊在舍卫城中说西方隐化，经文分明，去此不远。若论相说，礼数有108000，即身中10恶8邪，便是说远。说远为其下根，
说尽为其上智。人有两种，法无两般。迷悟有疏，见有迟疾。迷人念佛求生于彼，悟人自净其心。所以佛言：随其心境即佛土境。使君东方人，但心境既无罪；虽西方人，心不净亦有愆。东方人造罪，念佛求生西方；西方人造罪，念佛求生何国？凡愚不了自性，不识身中净土，怨东怨西，误人在处一般。所以佛言：随所住处恒安乐，使君心地但无不善。西方去此不遥，若怀不善之心，念佛往生难道。今劝善之事，先除十恶，即行10万，后除八邪，乃过8000。念念见性，常行平直，道如弹指，遍睹弥陀。使君但行十善，何须更愿往生？不断10恶之心，何佛即来迎请？若悟无生顿法，见西方只在刹那。不悟念佛求生，路遥如何得达？慧能与诸人移西方于刹那间，目前便见，各愿见否？众皆顶礼云：若此处见，何须更愿往生？愿和尚慈悲，变现西方，普令得见。第二个问题就是问答净土了。韦刺史问：常见出家人或者在家的居士念阿弥陀佛，说呀，这桩事佛说经文分明。大师这句话里面包含的意思很多。净土经论里最重要的就是3经1论，专讲西方极乐世界理论以及修学的方法。除此之外呢，于一切大乘经论中随带而说的就太多了。经文分明这句话意思是这已经很清楚，用不着再疑惑了。既然韦刺史与大众有疑，而且这些人的根性呢都很利，所以祖师也就大慈大悲，特别为他开示。六祖说：心净即佛土净，但心清净即是自性西方。这就说明六祖在此所希望的是希望大家求自性净土，修自性弥陀。这在净土法门里也属于向上一着，就是修理一心不乱。祖师非常慈悲，特别教导大众修学的方法。在修学方法中，第一个条件就是要先除10恶8邪，这是修净土之先决条件，我们千万不能疏忽。除10恶是不杀生、不偷盗、不淫邪、不妄语、不两舌。两舌就是挑拨是非、斗乱两边。不恶口，恶口呢是一种烦恼的习气，它能障道，能障碍我们的清净心，必须要解除。不绮语，绮语是所谓的花言巧语，其目的若不是开玩笑，那就是存心欺骗人了，这也是不良的习气。若是有心造作绮语，其所造恶业则有意想不到的严重性。再就是义谛，心意里一定要不贪不嗔不痴，除10恶业，也就是修10善业道。8邪呢，就是8正道的反面。第一是邪见，邪知邪见；第二是邪思维；第三是邪语；第四是邪业，就是一切不正常的造作；第五是邪命。邪命是讲不正当的方法去谋生活，凡是不正常或者造作恶业来维持我们的生活，那些就叫做邪命了。后面3条是邪方便、邪念和邪定。祖师教导我们一定要修10善业道，一定要修8正道，以这个为修学净土的基础，然后以这个基础再进一步念念见性。要如何见性呢？在日常生活中，心行要平等正直，这桩事情完全操之在自己，不操之在别人。
我们自己心行平等，做事正直，与自性弥陀唯心净土就相应。所以六祖说了，道如弹指，便睹弥陀。若是能悟到无生，无生即是无生法忍，是净土宗所讲的理一心不乱。这是祖师对我们殷切的期望。禅宗的修学以大彻大悟为目的，纵然是修净土也不例外。这样呢，见西方只在刹那之间。这句话我们能相信，因为净土法门只要功夫成了，片刻就可以决定往生，何况已经念到理一心不乱了呢？师言大众，世人自色身是城，眼耳鼻舌是门，外有五门，内有一门。心是地，性是王，王居心地上，性在王在，性去王无，性在身心存，性去身心坏。佛向性中作，莫向身外求。自性迷即是众生，自性觉即是佛。慈悲即是观音，喜舍名为世智，能静即释迦，平直即弥陀。人我是虚迷，邪心是海水，烦恼是波浪，毒害是恶龙，虚妄是鬼神，尘劳是鱼鳖，贪嗔是地狱，愚痴是畜生。善知识，常行十善，天堂便至。除人我，须弥倒，无邪心，海水结，烦恼无，波浪灭，毒害除，鱼龙绝。自心地上觉性如来，放大光明，外照六门清净，能破六欲诸天。自性内照，三毒既除，地狱等罪一时消灭，内外明彻，不异西方。不作此修，如何到彼？大众闻说，了然见性，细皆礼拜，具叹善哉。唯言普愿法界众生，闻者一时误解。师言善知识，若欲修行，在家易得，不由在寺。在家能行，如东方人心善；在寺不修，如西方人心恶。但心清净，即是自性西方。这一段是说自性佛土，大师告诉我们，自性若迷，那就是众生；自性要是觉悟，就是佛。可见佛与众生这两个名词只是自性的觉与迷不同的称呼而已。大师在此特别举出几位佛菩萨作为表法的代表。观音菩萨代表自性慈悲，自性慈悲就是观世音。世智菩萨代表自性喜舍，喜舍就是大势至。势是势力，智是讲这个势力达到了顶点，达到了最圆满最高的境界。唯有智慧究竟彻底圆满，才能做到离相的喜舍，这是大势至菩萨的意思。释迦牟尼佛代表能静，释迦是梵语，中文的意思就是能够仁慈慈悲一切。牟尼呢，译作寂静。弥陀即是平直，平是平等，直是正直。阿弥陀是梵语，中文的意思是无量。通常我们用无量光与无量寿来解释这个名号。大师在此处用平等正直来解释阿弥陀，这个解释也非常好。心地平等，确实这个心是无量的；心不平等，这就是有量，就不是弥陀的意思了。行为正直，这个行与自性就相应。所谓一一行都能冲遍虚空法界，一一行既能冲遍虚空法界，与虚空法界无二无别，岂不是无量的意思吗？这一段是讲净土，所以六祖大师特别举例净土三圣，就是西方三圣。阿弥陀佛是代表平直，代表离体；观音是智，是代表从体起用。一般讲，观音菩萨代表的是他受用，大慈大悲；是智菩萨代表的是自受用，清净平等。各位要知道，不能舍，
心就不清净；能舍，心就清净；不能舍，法喜就不能充满；能舍，法喜才能充满。自性外照，六门清净；自性内照，三毒既除。若自性不能内照贪嗔痴是消灭不了的；自性内照，就化贪嗔痴为无上智觉了，这就是成就法性土。由此可知呢，六祖的开示是直指自性弥陀唯心净土。这一章的宗旨是教我们应当要修无漏的功德，不要执着有为的福报，应当取自性净土，修理一心不乱，不要取方便土，也不要取同居土。这是大师悲心开示，绝不是破净土，这一点我们应当明了。韦公又问，在家如何修行？愿为教授。师言，吾与大众作无相颂，但依此修，常与吾同处无别。若不依此修，剃发出家，于道何益？颂曰：心平何劳持戒，行直何用修禅？恩则亲养父母，义则上下相连，让则尊卑和睦，忍则众恶无宣。若能钻木出火，淤泥定生红莲。苦口是良药，逆耳必是忠言。改过必生智慧，护短心内非贤。日用常行饶益，成道非由师前。菩提只向心密，何劳向外求玄？听说依此修行，西方只在目前。师复曰：善知识，总须依计修行，渐取自性，直成佛道。法不相待，众人且散，无归曹溪。众若有疑，却来相问。时刺史官僚，再会善男信女，各得开悟，信受奉行。这里有4句半，也就是18句的寄颂，这是指示我们修自性净土，也是修理一心不乱的原则。第一首偈呢是心平何劳持戒，行直何用修禅？恩则亲养父母，义则上下相连。这首偈与中国古圣先贤的教戒是完全相同的。第一句心平何劳持戒，心平是讲道，中国古人教人的原则是讲道德仁义礼。这一句教导我们，持戒的目的是要达到心平。若戒相持得很严，心里不能平等。换句话说呢，持戒的方向目标就错了。佛法戒定慧3学，因戒得定，因定开慧。诸位想想，心不平，定如何能成就呢？心平等，定自然就成就了。所以这一句才是真正的大道。我们读《礼记》，读到道德仁义礼这5个字怎么讲法呢？我们可以用六祖的这句话来解释：心平等就是道，不但是世间的道，出世间最高的道也不外乎如是而已。诸佛菩萨并无二道，大道就是平等。第2句行直何用修禅，这句话是讲德，也就是行直。行包括的范围非常广泛，身体的造作、口中的言语、心里的念头都称为行为。行为正直，祖师说何用参禅呢？可见禅的目的就是要表现在行为的正直上。所以原教的经论都是说禅就是真心，真心行事就是禅，行直是真禅者。第3句恩则亲养父母，这句是讲仁，仁孝是做人的基础，也是成佛成菩萨的大根大本。从孝养父母扩大到孝养一切众生，儒家如此教导我们，佛祖呢也是如此教导我们的。第4句义则上下连，义是讲尽义务，绝不是讲报酬。凡事要讲求报酬，那就不叫义了，比义再低一级的，这就是讲理，理才会有往来，才
才有报酬，所谓的礼尚往来嘛。由此可知，礼是做人标准的最下的一级，往上去呢都不讲往来，只有尽义务，而没有要求别人报答。这是第一首记，讲的是道德仁义。第二首记，让则尊卑和睦，忍则众恶无宣，若能钻木出火，淤泥定生红莲。这首记的前两句是讲礼，礼是要讲求让。第一句让则尊卑和睦，让大众才能和睦相处，和衷共济。第二句忍则众恶无宣，这是讲忍，也就是佛法讲的忍辱波罗蜜。人要是能忍辱，什么事情都容易解决。忍是世出世间的美德，大乘佛法特别重视这个字儿。所谓忍，能成就功德，能保持功德而不丧失。在忍里面特别讲求的是不抱愚迷无道。愚痴的众生，迷惑的众生，因为愚迷才不讲道义，这样的人我们可以原谅他，不必去报复他。第三句若能钻木出火，这一句是说精进勤修不息的意思。果然能精进勤修不息，必定能超凡入圣。第四句淤泥定生红莲，淤泥是代表凡夫众生，红莲是代表圣者佛菩萨。这句话的意思是说可以从凡夫众生提升到佛菩萨的境界。第三首记，苦口是良药，逆耳必是忠言，改过必生智慧，不短心内非贤。这四句就是普贤菩萨的忏除业障，这在修学过程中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有业障，我们就不能见道。我们要想见道，想正道，首先要把自己的业障排除。排除业障，首先就要亲近善师善友。善师善友以直言的口吻来纠正我们的毛病，所谓是苦口良药，忠言逆耳。我们要能接受，我们要能感激，要真正的求改过自新。改过之人是一个有智慧的人，护短之人必定不是贤者。这是勉励我们要真正忏悔，真正的忏悔就是在改过。第四首记，日用常行饶益，成道非由师前，菩提指向心密，何劳向外求玄。这首记可以说是一般菩萨日常生活的标准。第一句日用常行饶益，饶是丰饶，益是利益。在日常生活中待人接物一定要存心利益众生，不但要利益众生，而且要给予众生最大的利益，最圆满的利益，如此才叫做饶益。佛法里的利益并不专注现前，佛法特别重视现前令众生得利益，将来还是要得利益，这才叫真正的饶益。若现前令众生得利益，后来则有害，这就不叫做利益众生。换句话说，眼前对于众生似乎没有多大的利益，甚至于有些不便的地方，可是将来对于众生有莫大的利益，这也算是真正的利益。这些原理原则我们一定要懂得，这是菩萨行的标准。第二句成道非由师前，仅仅靠布施不能成就道业，道业是要修心，是要修正我们的行为。靠一点钱财的布施，要想贿赂佛菩萨，要想巴结那些神仙，这是迷信，这是迷惑颠倒，不但不能成就，反而会造作无边的罪业。第三句菩提指向心密，这是讲究竟的大道。佛法无论哪一宗哪一个行门，我们常讲84000行门，也讲到无量无边的行门。修行法门虽然是无量无边，它的方向原理却只有一个，就是一定要修心。禅宗讲直心是道场，心直言直才能成就无上菩提，不必要向心外去求法。第四句何劳向外求玄，这是指心外求法。心外求法那就是错误的，心外求法在佛法看作是外道，佛门讲的外道并不是佛教以外其他宗教叫外道，那就错了。若是这样的说法，
则意思太狭小了，不是佛法说的本意。佛法讲的内外是讲心内和心外。我们求生净土念阿弥陀佛，我们认为心外有个阿弥陀佛，那也是错了，也是向外求玄了，不能正得一心，不能生得净土，这是千万要记住的。最后的半句偈呢，有2句，这是结劝，听说依此修行，天堂只在目前。这2句话是做一个总结，也是劝勉的意思。听是我们自行，我们自己听老师讲；说呢，是我们教化众生，就是把佛法这些道理方法说给别人听。我们自己听以及说给别人听，都是要依照这一个原理原则来修行，这样果报就自然不虚。所以说是天堂只在目前。